好了，同学们，我们回来了啊，请把书翻到521页，我们看考点二，企业合并的会计处理。这里是三颗星，在这里呢，我们主要其实是给大家介绍的关于货有对价的处理。具体的企业合并的会计处理，其实这一块我们讲长期股权投资都已经讲过了。好，这里我们只是第一个做判断，第二个是讲货有对价的处理。来，我们首先看同一控制下的企业合并。那同控是指参与合并的企业在合并前后均受同一方或相同多方的最终控制，而这种控制并非是暂时性的合并交易。那并非是暂时性的，指的是一年以上啊，含一年。如果构成同一控制，那你想一想啊，在个别报表当中，那个长期股权投资是按照什么金额来确定的？还有印象吗？在最终控制方合并报表中，净资产账面价值的份额加最终控制方收购被合并方时形成的商誉两块构成。为什么要把商誉加里边？等你学到27章你就知道了。啊，这是关于同一控制下的企业合并。我们一般说啊，能够受同一方或相同多方的最终控制，这个同一方指的是集团的母公司啊。你比如说这个随便写哈，说甲对 A 进行投资控制啊，这都是控制。B 也能控制，C 也能控制，D 也能控制，这还有阿尔法、贝塔，这来伽马。那现在是 A 向 C 支付对价，取得其持有伽马的控制权，是不是同一控制？你就往上倒，都能倒出同一个吗？这就叫同一控制。但是我们说，相同多方的控制一般是什么？投资者群体啊？什么叫投资者群体？来，比如说。张三、李四、王五、赵六，啊，再往下是什么七儿、钱七儿，啊，反正就这几个人吧。这几个人有钱，啊，有多少钱？无计其数。所以这些人干什么呢？加在一块儿成立了甲，成立了乙，成立了丙，成立了丁，成立这么多公司啊。然后甲下边还有 A 和 B，乙下边还有 C 和 D、E。F、G、H，啊，再往下我就不知道是什么了，就是 H 下边什么 I 呀，我就不知道了。然后这下边有贝塔，这下边有伽马，啊，这个还有德尔塔，阿尔法、贝塔、伽马，这是阿尔法、贝塔、伽马，成立这么多公司啊。先知是谁呢？看好了，先知是丁，看上了阿尔法，怎么办？找谁？找一。是吧？他向 E 来支付对价，但是你看啊，E 它上面的母公司是谁？是丙，是丁吗？不是，对吧？不是。但是你会发现，再往上倒，这叫投资者群体，对吧？这叫投资者群体。无论是甲乙丙丁，还是下边 A B C D E F G，还是阿尔法贝塔伽马，都受投资者群体来控制。所以我们说，丁去合并阿尔法。是同一控制下的企业合并，各位，你不要感觉它简单，考试要让你判断，你得能做出准确的判断。我们说这种控制并非是暂时性的，要在合并前和合并后都要满足一年的规定。啥意思？举个例子，甲对 A 进行投资，占有表决权股份的80%，啥时候？是在2016年的1月1号，然后。甲还能够控制 B，啊，占90%，什么时间？2017年的1月1号，然后 B 又能控制 C，在2018年的1月1号。现在是这样，是 A 向 B 来支付对价，取得其持有 C 公司的控制权，但哪天呢？2018年的6月30号，啊，在2018年的6月30号，A 向 B 支付对价，取得其持有 C 公司的控制权。来，你告诉我，这个满足一年的规定吗？满足吗？不满足啊。那能告诉我是同控吗？不是了，非同控。明白了吗？非同控。为啥要有一年的规定？因为你学到后边，你就知道，如果是同一控制，它编报表跟非同一控制编合并报表不一样，
假如说，听好了，假如说这要是同一控制下的企业合并，那么他编的资产负债表、利润表、现金流量表从哪天开始？各位，从18年的1月1号开始往后核。假如说 A 是一家上市公司，混得不咋地儿，是吧？C 是一家非上市公司，经营效果非常好。那现在 A 想扭转这个局面怎么办？把 C 买下来，C 把他所有的资产负债，包括利润，都要并到 A 公司来。那这个时候 A 公司就可以有盈利了，对吧？所以我们说这里要一年的规定，防止人为的，是因为我们现在国家还是这个统控还是这么去处理，人为的去粉饰报表，所以这里要有1年的规定。这等我们讲到同一控制下企业合并编合并报表怎么去编，那个时候你就更加清晰了。OK，再来说企业之间合并是否属于同一控制下企业合并，应综合构成企业合并交易的各方情况，按照实质重于形式的原则来进行控制。但请注意，如果仅受国家控制，不构成同一控制。啥意思？你比如说中铁18局。把中建5局给合了，中铁18局把中建5局给合了。无论是中铁还是中建，上边都是什么？都是国资委，它都是国资委。来，你告诉我，这合并是同控还是非同控？不能因为仅受国家控制，就是同一控制下的企业合并。说过了吗？说清楚了吗？记住这点要记住。来，接下来我们再说非同控。非同控是指合并前和合并后不受同一方或相同多方的最终控制的合并交易，即同一控制下以外的企业合并。来吧，举个例子，你不要感觉说这个东西很简单，各位要举例了，你要做出判断我们这里有两个例题，说蒋公司为某省国资委控制的国有企业，2013年10月。该省国资委系统出于整合同类业务的需要，由甲公司通过定向发行其普通股方式取得乙公啊这个给乙公司的部分股东取得对乙公司的控制权。该项交易前，乙公司的股权由该省国资委下属的丙投资公司持有并控制，双方签订的协议约定，第一个以2013年9月30日为评估基准日。根据独立的评估机构评估，确定乙公司全部股权的公允价值为4.02亿元为基础，确定甲公司应支付的对价。第二，甲公司普通股作价5元每股。该项交易中，甲公司向丙公司发行了3700万本公司的普通股，取得乙公司46%的股权。三，甲公司在本次交易中，定向发行3700万股向丙公司投资公司发行之后，即有权调整和更改乙公司董事会成员。该事项不受本次交易中股东名册变更及乙公司有关工商注册变更的影响。各位，你看这个比例46%，没有超过50%。但我说过了，你能否控制，不是看你有多少比例，明白了吗？你能否控制，不看你多少比例。我记得我小的时候，我身高就比较高。我到初中的时候，我就已经快到1米8了，应该是1米8了。然后我身边的朋友啊，包括大人呐、亲属啊，说：“这个刘忠，你可以去当模特。”我当时不理解嘛，现在想想，怎么的，高个儿就得当模特？你会走那猫步吗？你会走那鸭步吗？你也不会走啊。所以不要看什么，不要看比例，要看你能否达到控制，要看控制的定义，你是否满足？有权利吗？是否能够运用权利去影响可变回报啊？说 OK 了，即使我30%，那也控制，明白了吗？即使30%也控制啊。所以你看，他告诉你，他有权调整更换乙公司董事会成员，那就换自己人呗。继续。2013年12月10日，蒋公司向丙公司定向增发了3700万股，并于当日对乙公司董事会进行了改选。我先问你第一个，哪天达到控制？哪天？那应该是这一天，对吧？因为这一天是13年的12月10日，
2013年的12月10日，我们达到了控制。为啥？这天你改选了董事会嘛，对不对？那接下来人没问你这事儿啊，问你，甲对乙合并属于哪一类型？哪一类型？那你都知道哈，因为它仅受国家控制，受国资委的控制，不属于同一控制，那应该是非同控，对不对？非同控。但是你会说不？关键啊，考试它不用写这么多，它不用写这么多，是吧？你写怎么写？各位同学，同受国家控制的两个企业进行合并，不能仅因为受国家控制即为同一控制，所以该项合并属于非同一控制下的企业合并。各位，这是答题的采分点呢。你说一堆，我跟你讲，不是写的越多越好啊。判卷这些人，我跟你讲，人家找什么？人判卷怎么判？你的答案在这儿。然后上边呢，这是标答。下边呢是采分点，一个、两个、三个、四个、五个、六个，我说的是主观题。然后这采分点呢，实际上是对应的上面的标答。人上面有标答，比如说就刚才的，人标答是什么呢？就是仅受国家控制不构成同一控制下的企业合并，这就是标答嘛，对吧？人找你，你写这老多，你二舅啊，给你一个一个找啊，对吧？你四婶啊，给你一个一个找啊。不是写的越多越好，你长篇大论反而第一个浪费时间，第二人判卷有可能看不见，所以要言简意赅啊，别瞎答一堆。就是你这个有了，他给你打个条啊，这0.5分或1分就自动记录到系统当中。当然我们判卷是两个人同时在判，就第一轮判完之后，第二轮再判一个。如果这两个人判的这个分数啊上下不差太多的情况下，比如差1分啊，这无所谓了，咱就取高的。但如果差的太多，那要有第三个人再给你派一卷，啊，因为这两个区间太大，明白了吗？区间太大啊。来，我们接下来再来看下一题啊。说甲公司在2014年2月通过公开市场购入乙公司600万股股票，占乙公司发行股份的2%。该部分股份取得以后，甲公司将其作乙公允价值计量，变动进当期损益的金融资产核算。15年，甲公司与乙公司签订以下协议，看好了。现在是甲取得乙2%的股权，没有重大影响，那也是公允价值计量的金融资产。好，所以甲公司把它做了第三类啊，会计科目叫交易性金融资产。看第一个，说甲公司向乙公司捐赠其持有的三家公司的股权，该三家公司均为甲公司100%拥有。按照双方确定的评估基准日2015年6月30日，全部三项股权的评估作价为6.5亿元。各位，他说的是捐赠，但你看他会得到什么？如果是真白给，那就无所谓了。但你往下走，你看双方于2015年7月31日前办妥上述三家公司的股权过户手续。乙公司应于2015年8月31日前通过股东大会决议，以公积金转增股本的方式向甲公司发行股份16,250万股，每股4元。你可以算一下，这每股4元多少？16,250乘以四，你会惊奇的发现它就是6万5，对吧？就是6万5。来，继续。2015年8月10日，乙公司股东大会已通过公积金转增股本的方式，向甲公司发行了16,250万股本公司的股票。该股份发行后，甲公司向乙公司董事会派出4名成员，董事会由7个人组成。日常的财务和生产经营决策由董事会决定，所有董事会表决事项需半数以上通过方可执行。半数以上7个人，半数以上是四个呗，大于等于四人呗。你派了几个？你派了四个。你能不能控制董事会？能，对吧？甲公司持有乙公司发行在外股份是36.43%，除甲公司所有股份以外呢，乙公司其他股东持股的情况是这样的：A、B、C、D、E、F 分别是18,765.45%，然后其他社会的公众股是23.07%，持股较为分散，最高持股不超1%。他问你啊，说甲公司合并乙公司的类型，你怎么去判断？这个股权比例放在这儿了。这里有句话，
说日常财务和生产经营决策由董事会决定，你先跟我说控没控制，对吧？你别控制都没控制的，你跟我俩谈什么同控非同控啊？你得先看他控没控制。董事会七个人，我改组了，四个人我派的，过半数通过，大于等于四个人，这事儿就定下来了。哎，我能不能控制董事会？能，我能够控制董事会的话，我能不能控制这家公司啊？能。控制了吗？控制好，那接下来我们再分析，你说它是同控还是非同控？我想问大家一句话，来看好了，甲现在持有乙公司2%的股权，来，你告诉我这俩是不是关联方？这个题放在这儿了啊，甲持有乙公司2%的股权，你告诉我这两者之间是不是关联方？注意，不是，我们讲关联方是什么情况？重大影响以上，对吧？一定要达到重大影响以上才是关联方，这个压根就没有重大影响，所以他俩不是关联方。那说明我们在达到控制之前是没有关联关系的，对吧？那既然没有关联关系，我支付的对价是什么？是三家公司的股权，我拿到的是什么？是乙公司的控制权。所以我们评估下来，这应该是非同一控制下的企业合并，那下边这个我就不给大家去读了。结论啊，非同一控制下的企业合并，你就往上倒，你倒不出同一个吗？你考试你不能这么写啊，考试这么写，这个判卷老师不能给你分儿。但是各位同学要会说专业的表述，考试倒不用写这么多。明白了吗？你倒不用写这么多，我们判断它是非同控。首先，你得判断它能控制，对吧？如果你判断下来控制之后，然后你再去看同控还是非同控，听懂了吗？OK 了，好了，这题过了啊。来，接下来是合并涉及或有对价，先解释一下什么叫或有对价。来，举两个例子啊，看第一个，说甲。现在取得乙公司80%股权控制了，A 原来持有乙公司80%股权，现在甲向 A 支付对价，取得其持有乙公司80%股权。甲 A 在合并前不存在关联方关系，原来甲也不持有乙公司任何股权。好，我们判断出来这是什么？非同一控制下的企业合并。那说这个支付对价怎么支付呢？他这么说啊，说你现在先给我5000万。那你先给我5000万，然后 A 说：“我乙公司这么好，那么好，那么好，这么好。”我告诉你，我说啊，乙公司未来3年的净利润，乙公司未来3年净利润合计一定是在1亿以上的。未来3年的净利润一定是在1亿以上的。乙公司说：“如果不到呢？”啊，如果不到，如果不到，我给你返还。比如说，如果不到，看第一种情况，我返还你1000万。啊，这是第一种情况。那还有第二种情况，说你看啊，这3年净利润1亿，你才花5000万，3年就能基本上回本了呗，是吧？这不单回本还翻番了呢，你得多给我点儿。乙公司3年累计净利润在1亿以上的，你甲公司另向我支付，比如再给我支付5000万，啊，再支付5000万。各位，这两者可能是同时存在在一个合同当中，也可能是各自都有，就是要么就是一，要么就是二，要么一和二都有。无论是一还是二，这叫什么？这叫或有对价。我们先挑简单的来说，看二。我们在购买日当天，你需要评估，评估什么？评估未来它3年的净利润合计能不能超过1亿？如果能，我这5000万是需要付给人家的，那你的合并成本就不是5000万了。来，把它改了啊，改成3000万吧，要不然我说俩5000万你就分不清了。来，再来一遍。如果未来你评估下来，人家累计3年的净利润在1亿以上，你是不是要额外再给人支付3000万呢？那这时候你的合并成本还是5000万吗？
不是啦，是把这3000万得考虑到其中。我们不考虑货币时间价值，那你的合并成本就是8000万呢，对吧？那不是5000万，你还得给人3000万呢。所以这叫什么？这叫货由对价。第二，我们再来考虑一，说我评估下来啊，未来啊这3年它的累计的净利润是会达到1个亿的。哎，如果会达到1个亿，他这1000万还给我返吗？不返了。那我的合并成本多少？那不就是5000万吗？那我评估下来说，未来他这3年的累计净利润达不到1个亿，他吹牛啊，他搁这吹牛呢，达不到。哎，如果达不到的话，这1个亿是不是要啊？这1000万是不是要返还给我？如果返还的话，我的合并成本还是5000万吗？不是4000万，注意不考虑货币时间价值啊，是不是变成4000万了呀？对不对？所以各位，如果你的合并成本不是5000，要么是8000，要么是4000，会影响什么呢？影响你合并报表中的商誉。所以这是我给大家说的关于货有对价。什么叫货有对价？这就叫货有对价。那我们因为合并包括同一控制，也包括非同控，所以对于货有对价的会计处理截然不同。你就记住，如果是同控，本身它没有新的商誉，它也没有什么交换的损益，最后调的都是所有者权益，要么调字母基，也不够就是流失收益。所以，如果它是同一控制下的企业合并，记住了，不按市场公允来，你可以内部承诺，你爱咋承诺咋承诺，它不执行我们这个准则，执行或有事项准则。但如果是非同控，像我刚才给大家举的例子，那你就正常的市场公允行为，到了就给，不到就返。所以接下来我们看同一控制下企业合并涉及货有对价的会计处理。有同学说像赌博，对，在实务工作当中把它称之为叫对赌协议。2016年他就没说货有对价，啊，说的就是对赌协议。当年很多考生懵了，因为你找遍整本书也没有对赌协议这个词儿。所以这个没等我说呢，有同学说有点像赌博，我就说了啊，对赌协议就是涉及货有对价。我们看一下同控，说同一控制下企业合并形成长期股权投资，初始投资时按照货有事项准则来判断，看了他执行货有事项准则，来判断是否就货有对价确认预计负债或者是确认资产以及应确认的金额。那确认预计负债或资产的，该预计负债或资产的金额与后续货有对价结算金额差额不要影响损益。调查，你看调资本公积，是吧？资本公积不够的充流失收益，啥意思呢？来举个例子，说甲现在取得 A 公司80%股权，乙原来持有 A 公司80%股权，现在甲向乙实施负对价，但甲乙上面有个大老板是丙。丙既能控制甲，还能控制乙。来，这种合并什么？同控下的企业合并，对不对？那么我们说，这个甲取得 A 公司80%股权，按什么金额入账？按什么金额？按啥？按你付出对价公允？No，按你付出对价账面？No，跟你付出啥一毛钱关系都没有，对不对？借长期股权投资。在最终控制方合并报表中，净资产账面价值的份额加最终控制方啊收购被合并方形成的商誉。你比如说啊，我们按份额确认应该是1000万啊，这个数别问我一会儿咋来的，懵的，1000万。然后你贷，比如说银行存款是6500啊，650，那这差额在贷方是啥？资本公积。资本公积应该是350万，这是不涉及货有对价，我们这么处理，对不对？好，接下来我现在说了，说乙公司吹牛，那咋吹的？说老贾你放心啊，我的这个孩子这优秀那优秀，年年山好，市山好，省山好，国山好，反正就是好，对不对？我告诉你，我说他一年利润呐，就你收完这一年利润，怎么的也能达到500万，怎么也能达到500万。如果真的达到500万的话，你再给我点钱。你再给我100万，老贾说没问题。老贾现在评估下来说，嗯，确实挺好的啊，三好这三好那三好。如果他评估下来，未来 A 公司的利润能够达到我们约定的，是不是？比如说这500万，是吧？
那这时候满足条件要确认预计负债的，预计负债100万。各位，长期股权投资不变，你付出对价账面这也不变，那最后调的是谁呀？不就是资本公积吗？看明白了吗？看明白了吗？来，继续，真的到下一年。人 A 公司这好孩子嘛，对吧？市商好，省商好，是吧？国商好，反正就是好呗。达到500万了，那你借100万给人家呗？你说借预期负债贷银行存款付出去了，没问题吧？但如果没达到呢？没达到，那你这个钱还给吗？不给了呀，不给怎么办？也得把它冲掉，借预期负债100，贷啥？资本公积100，人家原来就350，你嘚嘚收收给我弄出来个100的预计负债，要不然人原来不就350吗？听明白了，这个没有什么难度，各位。这没有什么难度，同一控制下的企业合并很简单，就涉及或有对价很简单，它执行或有事项准则，听明白了吗？它很简单，OK 了吗？来说非同控啊，非同控就比较复杂。说非同控的话，那当企业合并合同或协议当中规定。根据未来一项或多项或有事项的发生，购买方通过发行额外证券、支付额外现金或其他方式来追加合并对价，或者要求返还之前已经支付的对价，这不就是对赌吗？对吧？这不就是或有吗？那购买方应当将合并协议约定的或有对价作为企业合并转移对价的一部分，按照在购买日的公允价值。记录到合并成本当中，这个呢，各位同学，你要注意听，听好了。我们在购买日当天要进行评估，各位，这评估不需要你评，考试题目已知条件啊，不需要你评。他评估下来，比如说，听好了，未来他可能会盈利啊，如果盈利的话，我需要多给人支付1000万，对吧？我估计他30%会盈利。有同学啊，那30%这个我达不到。是吧？30%达不到50%以上，所以这个钱我可能不给了。各位，我刚才上来就说了，如果是同控，他执行或有事项准则，那个时候确认预期负债，我得看是现实义务吗？是很可能吗？经济力流出企业的净值能够可靠计量吗？哎，他执行或有事项准则，这个执行吗？压根儿不执行。来，我给你翻，你看这里他有或有事项的说法吗？没有。既然没有，各位，其实它的本质是什么？我们在评估未来是否要给人支付以及支付金额的时候，就把这些未来有可能发生或不发生的概率考虑到其中。所以，如果你做题，包括你在考试的过程当中，他说你未来可能有30%、40%就没有达到50%以上，我可能会支付这部分或有对价，你不用管它。只要金额能够可靠计量，你就得把它给我确认一项负债或资产。听明白了吗？我再次说明，不要考虑他所谓的那个概率。我未来要给人支付1000万，这1000万我在支付、在计算的过程当中，已经把未来有可能会发生支付或不支付所有的事实和情况考虑到其中。说白了，这1000万就是个加权平均的结果。你不用去考虑说未来30%我可能会付。听明白了吗？一定要记住，那一定要记住，别到时候做题的时候自己废掉啊！来，具体来看，第一个，或有对价符合金融负债或权益工具定义的，那么购买方应当在支付或有对价时确认一项负债或权益。啥意思？就是你未来要给人的东西啊，对吧？你比如说，这家公司好了的话，比如说未来3年的利润达到一定指标，我再给你一部分钱。那我站在今天，我评估说未来我可能要给他钱。好，这是一项什么负债？啥负债？金融负债。对吧？金融负债向其他方交付现金或其他金融资产的合同义务吗？金融负债。当然，你比如说，未来我可能把我的权益再给你，我把我自己的股份我再给你一份，那不是权益了吗？对吧？我未来定好了，如果它的利润达到了5000万，我给你1000万股我的股票，这是不是权益？数量定没定？定下来，金额定没定？定下来了，啥都定下来了。各位，这不是权益吗？听明白了？所以这里看好了，此处满足条件。确认负债无需考虑达到50%或以上，只要金额能够可靠计量，就要确认负债。因为在考虑或有对价时，已经将未来发生的概率考虑到其中。我说清楚了吗？好，
那说这个资产是啥呢？我说这个负债啊，这负债是啥呢？有同学我看写其他应付款了，这可能耐了，是吧？这叫门门的，又使用权资产，又其他应付款，这给你能耐的。这项负债叫交易性金融负债。我们学13章其实学过，你没有印象了，你们没有印象了。我们说，如果是非同一控制下企业合并涉及或有对价形成负债的，只能作为以公允价值计量且其变动计入当期损益的金融负债。所以用到的会计科目叫交易性金融负债。那要形成资产呢？你比如说符合资产确认条件了，那购买方在购买日你要确认一个资产了，对吧？那这个资产叫什么？叫以公允价值计量且其变动计入当期损益的金融资产，会计科目叫交易性金融资产。13章我们讲过，但我知道你们都已经忘了，不要紧，我现在又给你提示了。再来，如果购买日12个月内出现了对购买日已经存在的事实和情况有新的或进一步的证据，需要调整或有对价的，那么应当予以确认，并对原记录合并的商誉的金额进行调整。那其他情况发生或有对价变化调整的，要区分情况来进行处理。先不用看下边的，先不用看下边的，上面在说什么？我在购买日当天有一项在账上没有确认的无形资产。那当时我说这东西也没有什么用，是吧？市场也不认。结果风水轮流转，哎，人家这个东西真的好，是吧？产生价值了。这时候你当时没有确认，你是不是该确认还得确认呢？如果你把它确认到里边了的话，各位，那商誉金额肯定要变的，对吧？它也是资产的，对不对？它也是资产。所以该确认得确认，这个一定是在购买日已经存在的状况，而且这里有12个月的限制。来，我再说一个，你听好了，比如人今年的利润没达标，他需要向我返还，各位，这要调合并商誉吗？比如我当时给人8000万，第一年他跟我吹牛，他说今年利润怎么也达到2000万，结果150万、2000万、150万，好，他得给我返还1000万，返还的这1000万。确实，我要形成一项资产，比如说交易性金融资产。各位，这个要不要去调我的合并商誉呢？不调，为啥？你在购买日有没有这事儿？没有，人家是不断在经营的过程当中，这一年下来，人实现利润150万，没有达到你2000万的目标吗？所以，接下来我们分别来看。第一个，如果或有对价是权益性质，不用做账，啥意思？什么叫权益性质啊？各位，来，我给你举个例子啊，你自己听好了啊，这个很多同学懵。说甲现在取得 A 80%股权，乙原来对 A 80%现在干掉，甲向乙支付对价，乙公司是这么说，说老贾你放心啊，这 A 公司今年利润肯定能达到5000万以上，如果没有达到，我现在手里拿着你的股票呢，就是乙现在拿着甲公司的股票，我把我所持有你甲公司的股票。我给你返还500万股，听好了，现在乙公司拿着甲公司手里有股票呢。如果 A 公司今年利润没达到5000万以上，我把我手里拿着这500万股票，我返给你，我捐赠给你，我白送给你，反正就给你了呗。那甲公司，你想想，你拿到这个股票之后了，你咋做账？你借啥？你贷啥？你贷股本借啥？你借不出来，不用做了，没账可做。你拿着就拿着，在备查簿当中登记，日后要么你发出去，要么你得把它注销掉，你没法做。所以，如果或有对价为权益性质的，不需要进行会计处理。第二，或有对价为资产或负债性质的，如果属于会计准则规定的金融工具。应当采用公允价值计量、公允价值变动计当期损益，不得指定为第二类。第三，如果不属于会计准则规定的金融资产，则按照或有事项等其他相关准则进行会计处理。如果不是我们金融工具，那多数的情况是啥呢？比如说我把我的设备给你，是吧？我再把我这个无形资产给你，也就这些东西了呗。要么给钱。说给钱，那不就是金融资产这张的金融资产吗？要么给物，要么给股权，就这点东西呗。给股权的权益不做，给钱的
啊，返还钱的这个做金融资产或金融负债，不是钱，不是物，不是股权的，那就是其他。其他呢，还是啊，执行这个会有事项准则。但是实际上，这个从实务工作当中没有说哦，这个没有达标，我把我的固定资产给你了，谁要？要你的破固定资产干什么？没有什么意义。来，接下来我们举个题，这题是我们官方教材的例题，也是我们2016年的考题。我们可以看一下这题啊，A 上市公司在09年1月2日以现金3元自 B 公司购买其持有 C 公司100%的股权，来 A 取得 C 100%股权，B 原来持有 C 100%股权。现在对不起，A 向 B 支付了3个亿，并于当日向 C 公司董事会派出成员主导其财务和生产经营决策，转让股权协议约定。B 公司就 C 公司在收购完成后经营业绩向 A 公司作出承诺。C 公司在09/10/11年经审计和扣除非经营性损益后，归属于母公司股东净利润分别不低于2000万、3000万和4000万。如果 C 公司未达成业绩承诺，B 公司就在 C 公司每一相应年度审计报告出具后30天之内，按照 C 公司实际实现的净利润与承诺利润的差额，以现金方式对 A 公司进行补偿。这题读到这儿，你知道什么意思不？你看啊，他给你承诺了3年的利润，分别是2000、3000和4000，对不对？假如说他没有达到，比如说第一年1500，第一年1500，是不是差500万？好，这500万 B 你需要向 A 公司返还。我们这个题，各位100%持股，考试的时候还有可能是80%持股。如果80%，一般他会说按照你的持股比例向你返还，啥意思？2000万承诺，我实现1500，是不是差500万？但我给你500万吗？不是，500万的80%，这就看题目怎么去说啊，看双方如何去约定。也可能我就持股80%，你没达到，差多少你给我补多少，不要按股权比例，可不可以？可以，这个没有一个硬性的要求，就是看题目给定的条件怎么去说，实务上就是看双方怎么去达成协议。OK，继续啊。那么站在看这个啊 A 公司的角度，他说得评估一下，说未来这个还是 C 公司啊能不能实现二三四啊？所以在购买日，A 公司根据 C 公司所述的市场状况及行业竞争能力进行判断，预计 C 公司能够完成承诺利润。哎，如果能够完成的话，各位，那个 B 公司还需要看这图啊，B 公司还需要向 A 公司去支付补偿吗？不需要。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在购买日当天评估的或有对价金额是多少？零，没有，对吧？没有，OK 了吧？OK 了吧？好，来继续。那你这个你要做分录的话，这非同控啊，非同控。你要做分录咋说？借长期股权投资3个亿，贷银行存款3个亿呗，对不对？是不是现金给的吗？有同学说现金3个亿，贷现金呢还是库存现金？银行存款这现金是广义的啊。来继续，到了09年，C 公司实现利润2200，哎，完成了。10年，由于整体宏观经济环境变化，C 公司实现利润2400。你看好了，它没有完成，承诺是3000。所以说差600万呢，且预计11年趋势将延续，预计11年实现利润2600，哎，1年承诺的是不是4000万呢？那你看差多少？这个差600万，这是板上钉钉，你得给的啊。这个呢，这个差1400，这1400是我预计的，所以在10年的年末，板上钉钉，这600万我肯定是能拿得到的。未来有可能会拿到的是1400，这两个加在一块儿是多少？2000万。那这2000万它是拿现金给我补偿，所以它是金融资产。那这个金融资产叫什么呢？叫交易性金融资产。那接下来我们看解析的过程啊。首先，这是非同控啊，这题目当中好像是没说吧？没有说，说没说？没说。但是当年题目当中是说了，应该是啊，这个应该是给定的题目的已知条件，就是非同控了。然后购买日09年1月1号啊，A 支付了3个亿，我们评估下来，它能够完成承诺利润，所以它的或有对价金额是零。那么长期股权投资它的入账金额就是3个亿。我说清楚吧？哎，就是3个亿。
那这时候你可以基于这三个 E 去算商誉。你比如说，题目当中告诉你说，C 这家公司可变现净资产的公允价值是2.4个亿，你花3个亿买的15%，那就是6000万的商誉，你可以去计算商誉。然后09年实现利润，那不用做账啊，对吧？他也不给我找钱。但是在10年没有实现利润，11年预计也没法实现。我们评估下来，加在一起是多少？2000万。所以要把这2000万确认一项资产，叫交易性金融资产。那应该是借交易性金融资产2000万，贷公允价值变动损益2000万。贷的是公允价值变动损益2000万。有同学说这个600万已经是确定的，这600万是不是应该是投资收益？这是有经验的哈，是吧？遇到老中医了是吧？这600万是投资收益，剩的是1400万，是公允价值变动损益，是不是这么做呢？是，对不对呢？对，可不可以呢？可以。那这么说错不错呢？也不错。说那到底啥是对的？各位，这个没有个定论啊，没有定论，这是官方当时给的答案，这也是我们注会教材上写的答案。你说它有错没？如果严格意义上说，会计分录应该是贷投资收益600，贷公允价值变动损益1400。但是你这么做完之后，其实可以再做一笔分录，借公允价值变动损益600，贷投资收益600，可不可以？可以。可以。我现在给大家展示的是教材原封不动的，但实际上我个人倾向这600万走投资收益。你可以这么做，做完之后再单做一笔分录，因为这600万是板上钉钉的。它不是公允价值变动了，对吧？这钱它是要返给我的，明白了吗？这个钱它是要返给我的啊。然后说，本例中有关或有对价公允价值调整，在个别报表中不作为长期股权投资的投资成本的调整，为什么？为啥呀？各位，你是在购买日当天存在的吗？不是。你是在12个月都不是了，对吧？黄瓜菜都凉了。即使你当年第一年就没有实现，是在12个月之内，要不要调？不要调。为啥？不是在购买日已经存在的事实情况，所以这时候你不要调。个别报表的长期股权投资不调，那么在合并报表中的商誉呢，也不调。明白了吗？也不调。但是因为对方他没有实现承诺利润，有可能你的长期股权投资会发生减值，那减值就进行减值测试呗，减了就减，没减拉倒，没减拉倒，说清楚了吗？OK，来，再来一个题，例题四啊，甲股份有限公司为上市公司，以下简称甲公司。18年12月31日，甲公司收购乙公司60%股权，能够控制乙公司。当日乙公司可变现净资产账面是2亿，合并前甲乙公司不存在关联方关系。甲乙公司相关收购协议如下：18年12月31日，支付现金1亿元。19年度，乙公司经甲公司指定的会计师事务所完成年度审计报告后15个工作日内，甲公司支付第二期收购款。那么第二期收购款没确定，按照什么呢？看好了，按照净利润的2倍为基础计算。你看这个人很聪明，是吧？说我是收购你60%股权，我先给你1亿。然后剩余的看你情况，你盈利越多，我给的就越多。那这个时候，各位同学你会发现你的合并成本是这1亿吗？不是，未来你肯定要支付的，对吧？多与少，有同学抬杠了，ETC 又来了。老师，他要是亏损了呢？我也不知道咋办，协议上没写，是吧？协议上没写亏损咋办？那你别想那些事儿了呗。来继续啊，说乙公司业绩承诺，乙公司原股东A 公司承诺19年实现利润人民币是2000万，若19年乙公司实际完成不足2000万，由 A 公司以其所持有甲公司股权100万股无偿赠与甲公司。现在是不是甲公司去取得乙公司60%股权呢？原来是这样，我给你画个图啊。甲取得乙60%，A 原来持有乙60%，现在是甲向 A 支付对价。然后 A 做业绩承诺，说你没完成2000万，我把我持有你公司的股票，我无偿赠给你，不考虑其他相关因素。
然后，佳木斯在购买日判断影公司19年实现利润很可能在2000万元以上，预计在2500万，这是个最佳估计数。说老师，这数咋来的？题目一直条件啊，别操那心。要求计算购买日合并成本商誉编相关会计分录。来啊，我们看看啊。首先第一个，你货有对价有没有？有，那是啥？就是未来人家盈利吗？盈利多少？2500万，你预测的，对吧？你二倍支付给人家，那收益是5000万。然后公允啊，权益工具的公允是多少？零。为啥？只有他达不到2000万，我才能收回这个权益，我甲公司才能从乙公司手里拿回，是乙公司不？啊，A 公司啊，我才能从 A 公司手里拿回我自己的股票100万股。但我现在评估下来，人家可以实现利润2000万以上，我还能拿到这个股票吗？拿不到，对吧？拿不到了呗。所以这时候权益工具的公允价是零，那合并成本就是你真金白银花的是未来加上未来啊5000万，那应该1000啊15000。合并商誉呢？那5000万减去啊，这个题他没有说账面公允不一致。各位同学，你千万别较牛，那个别去钻那个牛角尖儿。人家没说账面公允不一致，那就一致，明白了吗？人想进攻你这点，一定告诉你账面公允不一致，因为啥不一致？没说就一致。所以告诉你，可变现净资产账面2亿，60%算出来是3000万的商誉，这个商誉是在我们的合并报表当中来进行体现的啊。那长期股权投资，那就是你付出对价的公允俩，一个是现在付的1个亿，一个是未来我要付的5000万，所以1.5个亿，贷银行存款1000万，对不起，1个亿，贷交易性金融负债5000万。各位同学，OK 了吗？OK 了吗？好，继续看第一种情况，他如果实现利润是3000万呢？哎，你当时这个交易型金融负债多少？5000万，对吧？人实现3000万，你得给人6000万呢。所以这时候借交易型金融负债5000，贷银行存款6000，差额投资收益1000，解方，是不是也挺简单的？没啥难度吧？哎，这时候你要不要调你的合并商誉呢？别调了，他是在购买日当天有这事儿吗？没有。明白了吗？所以记住，不要挑啊，不要挑。再来，如果在19年实现利润是1000万呢？哎，1000万，你这个合并对价给不给人？也得给，对吧？也得给，只不过他再把股票返给你，就你俩，你给他钱，他给你股票，就这意思呗。那1000万的话，首先第一个，我只需要支付2000万，对吧？那借交易型金融负债5000，贷银行存款2000，贷投资收益3000。然后接下来，A 把他持有甲公司100万股给甲公司了，就说赠送嘛，就是返还给你了。这时候你甲公司收到了自身的股票，要做账吗？不需要，啊，不需要额外的进行账务处理，因为你真的没法做，是吧？你没法做。你刚才我看有同学说，借库存股是，你借了库存股，你贷啥呢？你贷啥？贷股本啊？你发股票你没发啊？你总的股数这么多啊？你可以借库存股，但你贷啥？你没法贷，对吧？你没有办法做账，所以不要做了。啊，你拿到自身的权益工具，自己的股票你不用做账了，放在那儿放着吧，因为是白给你的，你发现了吧？如果你是从市场回购，那借库存股贷银行存款，但是它是白给你的，你说你贷个营业外收入，那不是那么回事儿，是吧？所以准则说这块你就别做了，啊，不用做处理，听明白了吗？哎，商誉要不要动？不要动，商誉要不要调？不要调。说清楚了吗？好，接下来我们看16年的这道单选题啊。说2014年1月1日，甲公司通过乙公司股东定向增发1500万股普通股，面值1元，市价6元，取得乙公司80%股权，并能够控制乙公司，另以银行存款支付财务顾问费300万。来，你现在就告诉我这300万走啥？这300万走什么？我管你同控还是非同控呢？是不是都是管理费用？对吧？我管你同控还是非同控，都是管理费用。继续，双方约定，如果乙公司未来3年平均净利润增长率超过8%，甲公司需要另外向乙公司股东支付100万的合并对价。但是，甲公司预计乙公司未来3年平均净利润增长很可能达到10%。人家规定是百分之八，我这边都预计10%了。
该项交易前，蒋公司与乙公司及其控股股东不存在关联方关系，不考虑其他因素。问你，蒋公司它的合并成本是多少？来，你发股票发的是1500万股，我们这是非同控，每股6元，这是多少？9000万，对吧？这是你真金白银发出去的，那这里还有100万，就这100万加不加的问题呗。这300万肯定是没有问题的，是吧？这三百万对于我们现在来说，收益这小儿科。现在这300万你还不知道走管理费用呢，你咋办？我都词穷了，啊，就是现在还不知道这300万走管理费用呢，我已经对你词穷了，我也不知道用啥说你好了，是吧？所以很显然，就是这100万加不加的问题。各位，这100叫什么？叫货由对价，加不加？能达到吗？评估能，那就加呗，对吧？所以把这100万加上，应该是9100万。正确答案是 D 选项。来编编分录吧，你不总爱编分录吗？会编不？借长期股权投资9100，我给你写上来。借长期股权投资9100，贷股本1500，贷资本公积7500。贷交易性金融负债100，做完了吗？没呢啊。借管理费用300，你说考试真让你编分给你，就给分这0.5分你不要了吗？贷银行存款300，平了吧？会做不？现在这分还不会呢，对你也词穷了，这个没有啥难度的，各位。啊，没有什么难度了，OK 了，所以这道题正确答案是 D 选项。各位同学，到此截止，我们就把第26章结合并全部给大家介绍结束了。这章两个核心重要框架，第一个就是判断合并类型，你到底是同控还是非同控；第二个就是涉及货有对价，这货有对价你还得先判断是同控还是非同控。如果是同控，走货有事项准则；如果是非同控，我们刚才咣这一趴给大家讲了。除了这个以外，今年还要重点关注一下业务判断的问题。那其实业务判断很简单，虽然他讲的我讲的比较难啊，或者说他写的比较复杂，但实际上从我们应试的角度来说，判断起来是比较简单的啊。好了，各位同学，我们今天的直播课就到此结束喽。我们下次上课是28号，28号是周几？周五啊。今天是25号，要开合并财务报表了啊。做好心理准备，这个心理准备不是说有多么多么的难的心理准备，这个心理准备是要啃硬骨头的心理准备。你放心，你只要认真听，跟着我听，你绝对是能听得懂的。但听得懂未必会做题，所以怎么办？不断的去做题，再来听，做题，再来听，反正分放在这，你爱要不要呗，对不对？我想你不见得不要这分吧，是不是？好了，各位同学，你学习辛苦啦，各位同学学习辛苦了啊！好好学习，天气上，我们下节课再见，拜拜。